她是身家过亿的王菲，却把平价穿成凯特爆款。我觉得我们要澄清一个概念，想时髦不等于花大钱。如果你赞同我的观点，再继续往下看。Whatever， 反正女明星们都是赞成我的。前2天高圆圆就穿了条 Zara 的连衣裙出席活动，而且这条裙子只要399，我不说你看得出来吗？2个月前舒淇结婚，婚纱竟然是 H&N 的。在此之前 H&N 是洗一水就烂的代名词，现在却成为舒淇照片里的永久留念。除了这几个明星，凯特王妃也是有钱又会穿，但是人家偏偏又很节俭，从不跟风追名牌，经常穿着几百块的衣服上街。外媒曾拍到凯特王妃拎着 Zara 的购物袋从店里出来，亲自去 Zara 买衣服。这位英国王妃亲民的也是没谁了。凯特王妃最近一次穿 Zara 是在伊丽莎白女王的生日宴上，她只用一件 Zara 的红色翻领外套就抢了寿星的风头。这件白色西装也是 Zara 的，放大镜看材质是细小的网眼，修身又透气。据说这件衣服被凯特一穿，用1秒就断货了。平时凯特王妃都爱用平价的商品跟大牌混搭，但是她这一身却从头到脚都是平价。里面的 T 恤是 H&N 的，高跟鞋是 J. Crew 的，1000出头，一点都谈不上奢侈。凯特之所以能被大家普视为亲民，不仅仅是因为她穿的便宜，她还特别不喜欢浪费，一件衣服能反反复复穿好多年。这条 Zara 的蓝色雪纺连衣裙还是2012年的时候买的，4年之后她依然在穿。第一次见她穿这条裙子是凯特王妃和威廉王子婚礼后的第2天，刚结完婚呀，人家穿了件 Zara 就上街了。特别值得一说的还有这件蓝色的粗花呢外套，从2012年到2016年，平均每年她都要拿出来穿一次，还会搭配上不同的配饰，比如胸针、礼帽、手包。而这条 Zara 的雪纺连衣裙就是这件大衣里面的万年搭。英国皇室有一种皇家蓝，凯特每当穿蓝色的时候，这条 Zara 的连衣裙都能撑起半壁江山。Zara 稍微贵点的款式，凯特一穿就超级显贵，但实际售价还不到700人民币。外交会面时 ，Zara 的西装外套，凯特也照穿不误。谁说便宜没好货？西班牙王后逛 Zara 喜欢买一些优雅的印花连衣裙，凯特则喜欢挑选待穿的基本款，比如军绿色的小脚裤，弹性好又百搭，或者万用打底的雪纺衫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凯特全身都是快时尚的搭配，不是偶尔，而是经常。正如这条裤子是 Topshop， 而她身为英国王妃，必须很捧 Topshop 这个英国本土高阶品牌。去年出访印度1星期，凯特的连衣裙变着花的穿，一会儿是 Alexander McQueen， 一会儿是民族手工刺绣。没想到众多美服中还藏着一条平价的 Topshop， 另一条 Glamorous 的民族风连衣裙连500块都不到。在她心里，合适比贵更重要。她几年前穿过的 Topshop 波点连衣裙，不仅引爆了全民的跟风潮，还第一次树立了平民王妃的形象。除了一柜子的平价衣服，王妃的配饰也便宜到让人瞠目结舌。1块70块的耳环，她反复戴；300块的 Zara 项链，在凯特登报的第2天就被卖断货了。王妃省，对孩子也省，跟妈妈一样是天然的英国时尚代言人。被小王子穿火的不只是 Richard Riley， 他出生后的第1个圣诞节穿了一件英国卫兵花纹的 Kazakhstan 毛背心，结果这件衣服在小王子的照片公布之前就已经妥妥的被抢光了。如果不穿蓝白配，小王子就穿红白配。小朋友穿件粉条纹背带裤，再配上个红色小毛衣，真的蛮灵的。背带裤约340元，毛衣约650元。小王子1周岁生日的时候，妈妈给他选了条 Paddy Battle Olico 式的蓝色条纹背带裤，300块左右，其实跟买一件 cup 也差不多啦。有人能把1万块的衣服穿成100块，要有人能把100块的衣服穿得像1万块，衣服能反反复复穿好多年。这条 Zara 的蓝色雪纺连衣裙还是2012年的时候买的，4年之后她依然在穿。第一次见她穿这条裙子是凯特王妃和威廉王子婚礼后的第2天，刚结完婚呀，人家穿了件 Zara 就上街了。特别值得一说的还有这件蓝色的粗花呢外套，从2012年到2016年，平均每年她都要拿出来穿一次，还会搭配上不同的配饰，比如胸针、礼帽、手包。而这条 Zara 的雪纺连衣裙就是这件大衣里面的万年搭。英国皇室有一种皇家蓝，凯特每当穿蓝色的时候，这条 Zara 的连衣裙都能撑起半壁江山。Zara 稍微贵点的款式，凯特一穿就超级显贵，带着 Zara 的购物袋从店里出来，亲自去 Zara 买衣服。这位英国王妃亲民的也是没谁了。凯特王妃最近一次穿 Zara 是在伊丽莎白女王的生日宴上，她只用一件 Zara 的红色翻领外套就抢了寿星的风头。
这件白色西装也是 Zara 的，放大镜看，材质是细小的网眼，修身又透气。据说这件衣服被凯特一穿，用1秒就断货了。平时凯特王妃都爱用平价的商品跟大牌混搭，但是她这一身却从头到脚都是平价。里面的 T 恤是 H&M 的，高跟鞋是 J. Crew 的，1000出头，一点都谈不上奢侈。凯特之所以能被大家普视为亲民，不仅仅是因为她穿的便宜，她还特别不喜欢浪费。另一条 Glamorous 的民族风连衣裙连500块都不到，在她心里合适比贵更重要。她几年前穿过的 Topshop 波点连衣裙不仅引爆了全民的跟风潮，还第一次树立了平民王妃的形象。除了一柜子的平价衣服，王妃的配饰也便宜到让人瞠目结舌。1块70块的耳环，她反复戴；300块的 Zara 项链，在凯特登报的第2天就被卖断货了。王妃省，对孩子也省，跟妈妈一样是天然的英国时尚代言人。被小王子穿火的不只是 Richard Riley， 他出生后的第1个圣诞节穿了一件英国卫兵花纹的 Kazakhstan 毛背心，结果这件衣服在小王子的照片公布之前就已经妥妥的被抢光了。她是身家过亿的王妃，却把平价穿成凯特爆款。我觉得我们要澄清一个概念，小时髦不等于花大钱。如果你赞同我的观点，再继续往下看。Whatever， 反正女明星们都是赞成我的。前2天高圆圆就穿了条 Zara 的连衣裙出席活动，而且这条裙子只要399，我不说你看得出来吗？2个月前舒淇结婚，婚纱竟然是 H&M 的。在此之前 H&M 是洗一水就烂的代名词，现在却成为舒淇照片里的永久留念。除了这几个明星，凯特王妃也是有钱又会穿，但是人家偏偏又很节俭，从不跟风追名牌，经常穿着几百块的衣服上街。外媒曾拍到凯特王妃拎着，实际售价还不到700人民币。外交会面时 ，Zara 的西装外套，凯特也照穿不误。谁说便宜没好货？西班牙王后逛 Zara 喜欢买一些优雅的印花连衣裙，凯特则喜欢挑选待穿的基本款，比如军绿色的小脚裤，弹性好又百搭，或者万用打底的雪纺衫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凯特全身都是快时尚的搭配，不是偶尔，而是经常。正如这条裤子是 Topshop， 而她身为英国王妃，必须狠捧 Topshop 这个英国本土高阶品牌。去年出访印度1星期，凯特的连衣裙变着花的穿，一会儿是 Alexander McQueen， 一会儿是民族手工刺绣，没想到众多美服中还藏着一条平价的 Topshop。